好，今天带老编来内湖特斯拉赏车，因为据传啊，他今年股票赚太多，要买台 Model X， 而且还是要买 Play 版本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所以来看一下，来决定是否就手刀给他下单下去，好不好？老编，那你来看一下前行李箱，哇，这个实在是有够深的。这个小包包你看，微不足道。所以呢，其实里面你那个小朋友的滑车其实是可以丢了进去的。你换这台就是想要家族旅行嘛？那你前面可以放一个小的行李箱，也是蛮方便。我其实觉得 Model X 最性能就是这个硬翼门啊，哈，这个硬翼门真的是非常棒。那内装白色有预算当然是选，但如果家里有小孩，我个人啊，我觉得可能还是黑的比较好啊。如果小孩子长大就算了，你也知道小孩子很厉害啊。哎，突然又拿了一支什么彩色笔啊，给你画。宝宝，我画的好不好看？没有，我觉得这个很有那个露天咖啡的感觉，空的。可是真的是比较适合六人座的车型啊，因为它这边有硬翼门的那个机构，所以你如果是选七人座的话，啊，中间这个人好不好？坐到那伸缩蹦蹦，啊，就隆点。哎，我算矮的哦，165哦。啊，如果你那180坐在上面，都不盖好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我觉得很不错，很羡慕呢 ，Model Y 跟3都没有。它的娱乐系统直接坐在第二排，而且你看，直接控制风向，科技有没有？这就是科技。那音乐 YouTube 啊，影音啊，准备好了这样。你看，哎，很顺哎。哦，这个操作是怎么没有我们阿格力的搜寻？哎，有没有？直接看到我们。哎，这个画质很好哎，全萤幕。假设这个乘客有没有车上长程的时候？我觉得这样还好，就蛮刚好的。哎，老编，我帮你体验一下你老婆的感觉。哎，你老婆有我高吗？我虽然不高啦，162左右啊。那我差不多165，那我把头发再压下来一点。这个空间我是觉得可以啊，但是跟传统 MPV 比起来，确实头部空间第三排没有那么大。可是呢，你看我现在是躺舒服的姿势，那这头枕的高度刚好是这里。那好像也还好，我是觉得 OK 啦，因为这个也是可以，到时候装个枕头有没有？然后就躺着。那因为这个腿部空间其实蛮大的，哦。真的，看一下你的膝部。膝部其实就比较局限了，这是老编正常的坐姿，然后就只剩下这样，但是也不会到很挤的那个感觉，可能是因为这边有很多空间可以伸展，但是呢，还是比较适合。比方说最多啦160几，好，或者是小朋友坐，那依老编的需求也够了啦，因为他小朋友要长到160几，还很久，还好几年嘞。而且大部分的情况下，其实大家都还是坐前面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应急用蛮 OK 的。很多人都觉得说只用五人坐的就好，但是老编，我觉得还是要六人坐或者是七人坐。以前老编也不相信我说的，结果现在。说想要这个六七人座，因为才能带这个母亲们出去。对啊，两个母亲。你如果平常家里就只有两大一小或者两大两小，啊，这个你就把它收起来就好了。而且这个是电动的，对不对？哦。都有科技感。哎，这样子空间是不是就很大？对啊，所以你这个放行李箱啊，或者是放你的什么婴儿车，其实还蛮够的。接着老编，我们看一下。这个你小孩什么脚踏车有的没的，整个都给弹进去了。摸不到底。对啊，你看我的手，哦，因为我165嘛，所以我手展开大概，哦，就是人的身高。对啊，其实蛮大的。而且老边还没完啊，这两边还是洞啊。哦啊，这边可以放一些植物，哦，车内的植物。空间大成这样，吓死！那这次老编选 Play， 就如果要订的话，应该是选 Play 了，因为1000匹的马力，啊，价差其实好像你如果以六人座来看，有没有 Play 只差10万？对，可是10万差了什么？10万差了马力变1000匹以外，还有就是刹车啊，你看红色的卡钳，就知道这个刹车是太厉害。虽然我觉得特斯拉不太需要刹车了，但是我用不到不代表我不想要。我备而不用，我有钱，但我不一定要花那种感觉。那这台还有这个向量分配，哦，就是你如果开车，
哦，急转弯或者是一些特殊的路况，它会帮你分配怎么样让你这个车去行驶的时候是最稳定的。还有气压悬吊，对不对？气压悬吊是普通的这 X 就有了，所以你千匹马力嘛，刹车、向量分配，光这三项，我觉得就非常非常划算的了。老编，我觉得这个跟我的 Model Y 就是有这种等级上的差异，你不觉得吗？你之前不是嫌特斯拉内装不好吗？不是特斯拉内装不好，是你不够有钱。你觉得 Model X 内装不好吗？你看，这个是卡泵的，对不对？卡泵纹路了，摸起来很有质感，哇！而且它上面也是软的，不是那种硬邦邦的。哦，是哦，对，是。这个就很有赛车魂啊，千匹马力。然后这个现在是做比较编织风的，我觉得配起来蛮有质感。不过白色真的是灰熊激战。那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会想要配这个右壳方向盘，对不对？右壳方向盘就是爽，哦，而且我觉得它荧幕解析度很好，特别是这个高度呢。你看你开车嘛，我调到我的坐姿，然后你开车，其实这视野很好哎，好香哦，怎么有一种香的感觉？该不会你等一下也……哎，不要这样，刚买而已，就你可以完整的看到驾驶的资讯啊，那这个萤幕17寸的又超大，重点是这组音响又超好的，来听一下，感受一下声音，哇，这画质好好啊！对，这个单麦克风可是收音应该还是收得到这个临场感，重点是我们现在没有关起来。老编，那昨天晚上还睡得好吗？昨天晚上怎么可能睡得好、啊？一直在偷查资料。好，那其实老编想换车的动力一样是为了妻儿啦，因为听说大嫂一直在、有点、觉得美中不足。没有，其实这个问题是说我们之前出游啊，五个人挤，因为当然我带我妈妈跟我岳母啊，所以变成五个人挤 EV6， 还真的有点小。但是如果一般来说，你们家你跟你老婆还有小孩三个人，其实蛮宽裕的啦。啊，对，三个人是可以，小家庭是一定没问题。但是你就想起我之前跟你讲的，为什么买七人座？因为还是有一些美好的时光，我们要把它保留下来。哦，真的。所以 Model X 就给它定下去，好不好？真的假的？好了，你想了一晚，真的要定啊。我们没跟大家胡乱哦，有点紧张。我们现在直接是录影哦，不是这一台哦，这台是 Model Y， 这个太便宜了，跟老编的身家没有办法匹配。因为老编之前在我的社团上 PO 说他买右旋药局嘛，那右旋药局今年涨翻天啦、啊，不错啊，你算跟到一个好老板，因为有留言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他说难怪老编要赢到要离开电信业啊，跟阿格力也不是 Model 3 Model X。Model X 来了、哦、好了，我帮你按哦。老编的账号已经登录了。那 这一次呢，老编你想定 Model X 还是 Model X Play？ 我觉得就直接 Play 的啦，因为你看它的价差只差十万，我昨天想超久，只差十万。对，我们给大家一个参考，如果你要买 Model X 或 Model X Play 的话，定价上是差大概300,000左右。对。可是如果以老编的需求，比方说 Model X。啊，那白色的轮圈也不要选配，对，内装只有座椅啦，座椅你要配多少？座椅我也不选配，我就是最基本，我觉得黑色已经很好看了。不是，我是说几人座，你要几人座？座椅几人座？我要六人座啊，至少六人吧。六人座要加21万。对啊，超贵。然后方向盘呢？方向盘就是那个啊，右壳的、啊，比较骚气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欸、现在要加钱了、欸，哈。真的假的？加8000块、啊，叫你早一点订。我是说真的，我之前跟老编说不用加价，我之前跟他说早一点订要加价，加8000块。好了，假设要加啦，好了，假设要加，假设要加。好，那什么辅助驾驶那个可以再加购哦。对，总共的金额是370万，对不起，好贵、喔。怎么办？我第一次买这么贵的车，感觉我方向盘涨价了啦。对啊，涨太多了吧？我那你相不相信车价要涨？我才犹豫了一阵子，就多了8000块。我哪次有骗你？好，那刚刚这样选完了是370,790。我们来看 Model X Play。Model X Play 我觉得它续航、不会差很多啦，因为 Model X 是597公里，
X Plate 的是564，所以差30几公里其实算还好。而且其实以实际用车啊，我觉得400多公里都应该还够用，因为我又不是天天要开回，我又不是要开去屏东。哦，像我回屏东的话，我那台 Model Y Long Range 540几公里的理论的里程，对，都已经够了，中途都不用充电，可以直达屏东，那屏东也可以回来林口，所以这个 Model X Play 564，我觉得是蛮够的，很够用了啦。而且这1000匹马力耶！哦，对，扭力向量分配三个高性能马达哦，人家两个有马达，你有三个，而且我们团队300多万买1000多万，我们团队我们字幕组 Model 3啊，我 Model Y 啊，我们加起来四颗马达，马力加起来大概700多匹，还是输老贝一台。而且这个刹车片应该是 Brembo 的名牌。然后呢，跟大家讲啊，它原本啊 Play 它就是标配6人座的配置了。对，好啊，所以我们就来看一下，同样配置下，一样六颗方向盘，软体不选，是380万7900，只差10万。对，就差10万。所以你可以给大家一个购车建议啦，你如果不是要七人座的，我自己觉得如果是我自己买，我就买 Model X 就好了。哦，因为省30万，这个1000匹，除非你真的很在乎这个，哇，我还掐住切了呀呢。哦，不然省30万，我觉得说其实也够用了。因为如果不是 Play 的话，一般的 Model X 它其实加速已经到3.9秒了。哦，那 Play 是2.6秒。那我自己开 Model Y 5秒，坦白说，在台湾我已经觉得说超快的。而且通常这种加速啊。我们只台湾顶多就是在高速公路上有这种机会而已。对，而且加速到100，还有110你就要停啊。对啊，就是哎，我比人家快1秒2秒，但是那个5下，好吧，其实尝试过5下。好了，所以呢，我们最后就决定帮老编订 Model X Play， 因为我觉得只差10万很超值哦，因为马达多一颗嘛。对，马达多一颗，光马达多一颗只多10万就非常合贵，就贵马达。你看很多电动车，如果单马达跟双马达的，至少差20万以上嘛，不管是什么牌子。然后呢，1000匹的马力，人生拥有过超跑等级，很多超跑都没有，我可以在那个路上直线刷超跑。然后刹车，啊，这 Brembo 的刹车，你如果在网路上查，这个市价也是要价不菲啊，哦。所以总结来说，这10万是非常的。那老编你要什么颜色？我要，白色就可以了。白色轮圈20寸就好了吧？20寸就好了。22寸还要多加17万，而且还要多耗电，没有？不用啦。啊，这个卡钳，人家认这个卡钳、啊、真的。那内装呢？我个人的话会喜欢米白的，可是65000的话，我还是会选黑的。实际一点啊，65000，谁看你内装？你去充电65000，说不定如果以这个里程比较少的人，开个4-5年，65000差不多了。如果家用充电就更便宜，真的。啊，方向盘你最后决定一下。有可能吧。好了，只他虽然贵8000，你就是不听我的，股票都会听我的，就是这个不听我的，每次消费都不听我的，最后是不是都真的涨价？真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右个方向盘背枪，来召唤什么的，以后有兴趣再说、这个、以后这个我上次我问过我朋友，他说其实我现在开 EV6， 你什么都不选，其实就跟 EV6 差不多了。对，简单来讲啦，我觉得在台湾你选 FSD 是潘啊。因为在台湾根本没有开放这个功能，有人买好几年都要等。我觉得马斯克这样真的不好，对不对？几年内没有，你要给人家退钱嘛？啊，EAP 我觉得有一点点用了，就是说如果你真的很懒的，或者是说没有办法啊，没有办法路边停车的，它有自动停车，然后有你家如果是残条啊，车库离你家大门口差100公尺啊，召唤啊有没有召唤这样啊，这个就有用。然后自动变换车道跟自动。导航辅助驾驶就是地图兵啊，下交流道它会自己跑，那个是一种尊荣感啊。那就看你要不要花这11万。我记得这个好像，因为台湾高速公路上其实车也不少，你要真的自己切换车道的几率也很难。有点危险啊。啊，重点是11万、啊。大圣生气了，大圣生气了，说赶快买，赶快买啊！这个就不用讨论的，好买。哇！定金7500块，哎、欸，我怎么记得是6000、欸？我讲错了，没差了，你没差那1500块，好了好了，你差的是300多万。对，我确实。要把你信用卡交给我，好，我帮你输入，使用信用卡订购。恭喜老编哈，人生攀上顶峰了。我觉得买车有时候是这样，哎、欸，你有办法住地堡吗？没有。你有办法住新一区的豪宅吗？没有。但是人家
最多最多买特斯拉千匹，世界上唯一的千匹电动车，你也有，所以这个是站上人生的顶峰，好不好？那这台车你预计开多久？预计开，我现在不敢讲了。哎，这样就对了，这样就对了。我之前也说我 EV6 会开到它坏，我觉得这样就对了。我跟你讲，人啊，真的不要画地自限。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每天不断的努力，啊，自然而然呢，你会觉得说，哎，之前老兵跟我去试乘去 LE 啊，你还有没有记得那一集？那台车也快400万，也差不多这个钱嘛。啊，老兵就哇，这个不太可能，还开始涂上。现在时隔大概一年左右而已，我已经订了 Model X 了。继续努力，股票继续加油、哦 yeah. 拍摄继续努力，影片一个月我们现在固定8支，那往10几支迈进了、啊、老编现在已经到了，我叫他说，哎、欸，可以不用拍那么多，没关系。他说不行啊，要拍很多啊。哦、那我想这个就是资本奋斗金啊。好了，那以上今天这集就分享给大家啦。那希望大家也能从这集呢得到一些，如果你要选 Model X， 或者是你要选购电动车。中间价差啊，你该怎么样去考量咯？那我们下期再见。恭喜老编即将要交车 Model X Play 哦，那阿格力也准备了新车里，就是 JOA 的前行李箱机牌挂钩这个配件啊，即日起到6月30号，只要到 JOA 士林门市购买特斯拉机牌挂钩配件， JOA 就请你吃机牌。外县市的朋友也不用担心，你在官网上购买机牌挂钩的话，主动把讯息赖给客服，客服一样会送你肯德基的卡拉脆鸡吉祥券。而且你只要到 JOA 台湾的脸书置顶贴文分享你的前行李箱机牌挂钩的使用心得， JOA 还会再送你100元的官网折价券，是不是非常的好康？最后，各位特斯拉车主记得上 JOA 官方网站购买特斯拉配件的时候，输入阿格力的专属折扣码，就可以再帮你多优惠5%哦。我们下期见。